你好，500块钱能在华强北帮我淘汰最便宜的苹果16吗？哇，你好，好帅啊！对，你是在拍我吗？人家明明在跟我说话，默默，不是吧？他奔着我就过来的。特意过来就找我的是吧？找我的是不是？我是你们2个的粉丝，天天看你们的视频，能不能帮我淘一台最便宜的16啊？可以呀。是这样，是你大爷这么少分？500块，这买一台小米14C 还可以。对要不弟弟你加点意思？对，可以吗？不是，这是给你们的跑腿费。没事，姐姐批发价。弟弟也可以批发价给你调，你在找我的。是吧？你找谁的？找谁的？实在不行，你们2个一起吧。不行，只能选一个。对，只能2选1，你们2个选哪个？那我去找别人吧。哎，别，完蛋了！我们一起给你调。对，到时候视频记得发我们啊。可不可以？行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来，没问题。魏老师，你说到吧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收拾一会儿。弟弟，这是放寒假了吗？等等我呀，默默，你怎么这么快啊？我们得抓紧收拾嘛。你还在上大学吗？对，深圳大学那你学的什么专业啊，弟弟？体育。我说怎么这么死了呢？来，请你喝水。喝牛子吧，行吗，弟弟？喝水。我不渴。男人必须得喝牛子，必须喝水，喝牛子喝多了不行啊，容易长胡子。你猜一猜，我们现在要去哪儿呀？到孔老板家吧。哎呦，你这一看就经常刷我们的视频呀。对，我们现在要去带你拿1手的，他那里新到了好多全新的16。谢谢贝姐。迟来的，谢谢。哎呀，太寂寞了。哎，你为什么关注我的？人好看，哦，腿长，对粉丝好，那我呢？也很漂亮。没了，这么牵强。那你先关注我们2个的谁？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拿到了。来吧，上楼，贵宾一位。你别吓到了，这里呢就是我们平时拿大货的地方。我去，那是谁呢？木哥。哎呀，认识不？认不认识木哥？哎呀，是华强北大佬。还没健身呢，别弄。哎呀，蹭个热度。峰哥，哎呀，我又带粉丝过来了，这次我们2个一起来的。就是我们一起带粉丝来。哇，好帅啊，这个猫！你看，你知道它什么猫吗？老虎猫，你知道吧？老虎跟猫一起，开始要结合生出来的。坐吧，弟弟，随便坐，不要嫌硬啊。弟弟，你怎么离那么远？近点呀！一会儿你这手机你能看清吗？你是不是想看人家清楚一点啊，默默？就瞎说。峰哥，这几百台全新16没有让别人过来挑过吧？肯定没有啊！你都说话了，我能给他们挑吗？这个还差不多。那这些机器你都测完了吧，峰哥？没问题吧都？全部测好了。哎，正好，我跟你说，弟弟，16的话，今年本身它刚发布的时候，那个新机就暴跌了，2个月的时间掉了差不多1000多块钱，还加上那个国补，全新到手也就是5000左右。你像我手上这种外版新机也就3000多嘛。这一共有5个颜色，你喜欢哪个颜色啊，弟弟？用它喜欢吗？我给你推荐，我给你挑，你就听你梦姐的，一定要买这个深青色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非常符合你的干净帅气。不是默默，我觉得这个蓝色比较适合他，阳光大气。你是不是给我对着来，扎贝贝？你选选哪个？喜欢紫色的。啊，紫色哪有紫色？哎，你说的不会是这个颜色吧？是这不是粉色吗？不是，我问一下，你这当体育生有这个色盲行吗？你喜欢粉的呀？名次，然后冲金的，像这个就是激活没有人用过的嘛，对，吧？还有6.3英寸的屏幕 A18的性能，拿回去再用个5年也没问题，对吧？这个行不行？可以。可以啊，是吧？峰哥，激活价给我粉丝。对你别给他加价了，峰哥。 OK，那你别拍了， OK 直接转他就行了，给你拿这台就行。来吧，弟弟，给你拿个配件，直接来个套盒，行不行？里边什么都有了。我也送你一套，弟弟。手机要是有任何问题，随时过来找我啊。满意吗？拿着。啊，能拿得了吗？姐，拿不了。拿个黑色袋子给他装一下吧。那以后买靠谱手机找谁啊？找谁？找梅姐。啊，找梦姐。我伤心了，弟弟，我撞墙了，我撞墙。徐少哥，拿着吧。好了，视频传给我。传让我自己来就行。